好，还是到现场支持三井，支持我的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依晨。是的，我想今天呢，其实可能把呢，老天爷真的是非常的这个照顾我们，觉得说，哎，今天要点灯，一定要让大家来一个舒适的而且凉爽的夜晚。不过呢，我觉得依晨是不是第一次来到了我们的 Mitsubishi Outlet Park Lincoln？ 我这个常常经过它，但是还真是没有机会过来。但有听说，就是它是日本最大的Outlet， 然后引进来，那有非常多的日系品牌，然后只有日本有看到的这个很棒的日式餐厅等等的，有一些是独家在这里哦。对，我觉得独家这个魅力就是非常难以遗忘。对，但是刚